的喜悦，也有过挫折的悲伤。但无论何时，只要我们回忆起同学们那熟悉的面孔，那熟悉的声音，那坚毅的身影，我们心中就会荡起无比的喜悦，增添了无比的勇气和力量。那么我们就听听我们同学们的心声，请护士班的代表中华赤峰市护理学会理事长王淑霞同学讲话。中午好！在穿越了30年时空的不平凡的2008年，赤峰卫校7期届医师班、护士班的同学又欢聚在一起。在此，让我代表护士班全体同学，向能在百忙中参加我们这次联谊活动的老师和同学们表示衷心的感谢，并向对这次联谊会的发起者、支持者和组织者的辛苦表示感谢。30年前恢复高考，我们风华正茂，满腔激情，从四面八方走到了一起，组成了勤奋刻苦、团结奋斗、活泼向上的学习团体，一起度过了人生中真挚的友谊，都留在了美丽的校园，也深深地刻在了彼此的心间。曾记得在操场边，我们中秋聚首赏明月；在校园里，我们烈日挥汗诉豪情；在教室里，我们埋头苦读修人生。在30年过去了，在这感情的过滤中，在岁月的积淀里，我们意识到同学的友谊最真，师生的感情最深。是老师，祝福我们的老师永远健康，永远幸福。30年弹指一挥间，可是对于30年后的收获，30年前我们一个个清秀的俊小伙，靓丽的漂亮姑娘，今天我们大家见面也。第一个是赤峰卫生学校赤峰学院，这是我们的母校，是栽培过、养育过我们的摇篮，是我们人生的首页，是我们简历的第一行。我这一辈子填了无数次的简历，第一行填的都是赤峰卫生学校这几个字，所以我就把这个牌子刻在了这个电脑上，它也刻在了我们的脑海里、灵魂深处，渗透在了我们的血液中。赤峰卫生学校是牵动我们这些学子之间的一个纽带，没有这几个字，我们这些人走不到一起，不会相识、相知和相恋。相恋我没相恋啊，有相恋的。祝贺母校升迁，祝贺母校腾达。30年聚会的今天，老师们说的都很好，同学们也都说到了，我不再赘述。我特别感谢这次同学的组委会，感谢学院的召回。我们7期届学生是一个非常有凝聚力的一班学生。我们已经成功的举办了2次的同学聚会，分别是在这个97年、97年和2000年。那么这2次呢，都是地下活动、民间活动。那么这次举办的时候，特别是王龙同学给我们出了很好的主意，让他办官方，让学院出面邀请我们回来，我们感到无比的光荣和自豪。那么特别感谢组委会成员王龙、周振波、郭振雅、郑天生等同学。这个前期还有这个这叫什么郭子斌是吧？就是这个郭，咱老郭非常辛苦啊，今天看把头都累掉了。
为什么今天要举行这次聚会呢？我想啊，意义非常远大，特别是在聚会前，春节过后，周振波专门到了北京，跟我商量这个事儿。为什么呢？他有一句话说，可能这么大规模的聚会就这么一次，以后能不能举办那是两回事儿。再就是我们举办还能不能有这么些人参加也难了。所以你一定要回去。我当时啊是深有感触，我用几个字儿，叫尘埃落定的事。尘埃落定，是啥就是啥了，服不服就是他了。这一辈子差不多了，也应该有这么一次聚会。所以呢，我也再次感谢周振波同学。咱们这次聚会呢，我想啊，定规矩，提建议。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啊，既然是同学了，你们有一个约定，我非常高兴，那就是在咱们的子女们婚礼上，希望大家能去的都去捧场。下边呢，我说一个不好听的话，那就是要有那天的时候，希望我们同学都到场看一看，都是我们共同的归宿。他们先走了，我们仍然怀念他们，纪念他们。77届同学，特别是艺术班，是一帮弄潮儿。我们不是从学校里直接入学的，大部分在入学前就已步入社会，走向了工作岗位。入学前有乡党委书记、大队书记、小队书记、小队会计。有民办老师，有赤脚大仙，不是赤脚医生。入学后，我们孜孜以学；毕业后，我们奋发图强，成了赤峰伪校的一代天骄。还是老师，老师们，你们影响了我们一生。我能记起的，我是刚才说了不行挑理儿，因为我这就是我的记忆。也没有跟大家商量，有些的就没写上，有些人名我也写的不对。你比如说我原来写的那个徐老师，我就写成了徐英语，他们来说什么叫徐英语？徐立民，后来我改。袁生华老师是我们的第一堂课的老师，因为您，我们才升华的。第一课的情景，我现在记忆犹新。30年前，我们也是这么多人，也是这一批人，聚集在一个教室里头。那教室里头乱的都没法再乱了，因为我们没正规念过书。我们文化大革命开始上学，文化大革命结束，我们毕业，我们是一帮野人，走进了赤峰伪校，上课在课堂里头那个纪律没法维持。我如果是当老师，我得维持了半个小时才能上课。但是袁生华老师就像刚才那样步入了讲台，悄妞的、轻飘飘的上了课堂，拿起了粉笔，写了3个字在黑板上“袁生华”，又写了2字横着“解剖”。这个图片可惜我没带来，我还真有。就这一个举动。全班100、200来人鸦雀无声，一点声响都没有。为什么这样？因为我们袁老师的字写得非常好，像书法家一样。袁老师开始说话了，说我叫袁生华，有一半的上海口音，有一半的赤峰土音，非常的亲近，声音也不大，但是把所有的课堂纪律都维持好。这一课讲完了，中间有个休息，让上卫生间，我也记得呢，一个上卫生间的都没有。这一堂课是我们人生的第一课，也是我们进入医学行业、热爱医学行业的第一课。它起到的这个作用，是我终生难忘。也是我们同学应该永远记住的人物。我只是回忆了这一堂课，当然其他讲课好的老师也很多，
给我们的印象也很深。比如这个连玉纯老师讲课，张敏基、王香兰、武敬池、古秋林、倪清柏、卢学谦、孙辅申、徐立民、吕全、刘宝祥、傅作昌、巴树桐、孙淑琴、厉文霞、陈凤云、胡兴赞、唐淑贤、任桂兰、贾景荣、武帝、刘国义老师讲的也都非常好，也都给我们留下了终生难忘的记忆，和为我们以后的腾飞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很多老师啊，我一下也想不起名来了，我也没写上，希望别挑理啊。77届学生是委生干部的摇篮，我们曾经当过当过这个单位正职的有曹奎明、李德、严素贞、何广文、郑天生、周振波、郭振雅、张春、蒙凡强，这个刘宗鹏、王丽莎、刘国军、杨永启、张曙光、雷晓东、池景全等等。当过副手的有王龙、这个母景芳、刘文生、张辅玉、李曙光、修素芬、赵凤鸣、李平、周树文、季长水、朱文远、刘宝成等等。我这也是记不全，因为我的信息很有限，我可不是王龙。王龙要写这个写就好了，但是我写不好，大家将就着听。我知道的，乡镇级别的医院的院长那就更多了，我也就不一一列举了。我们又是卫生界的赤峰卫生界的学科带头人，比如内科的李和敏、赵凤明，我知道的啊，这都是。外科的陈景荣、刘文生、任国义都非常棒。妇产科的郑天生、龚丽萍、江烨、陈凤林。我们王安池梁一个梁这儿出了个陈凤林，梁这儿出了个郑天生。我们可以自豪地说，我们在妇产科界确实是做的非常不错，大言不惭。儿科的专家有郭振雅，检验科的专家有朱小丽，疾控中心的专家有新占门唐秀，血战专家有这个何广文，影像学的专家有吴冠和、毕可秀、丁建成、崔红梅。护士班基本上独揽了各个层面的这个护士长的职务。你们厉害，护士班更厉害。跳龙门的也有，我们出过，这是我知道的，可能还有，咱不止这些，我就知道，庞秀、周振波、秦继祥、陈凤林获得了研究生学位，我们是跳龙门的。这个周振波、陈凤林、秦继祥当年是在赤峰公园结拜过把子兄弟，买了他妈3根雪糕、冰棍儿，3个冰棍儿吃了就结拜了。我是老大，秦继祥老二，周振波老三。为啥呢？我们最穷当时，但是我们最爱学习。秦继祥嘛，秦继祥、周振波和我们3个，当时拜把子前照的。你看这玩意儿拜把子的事儿也得现在在这儿说说，除了在这个场合没有地方可说，跟谁说都听不懂。我给我儿子说半天他也听不懂，睡着了都。2次创业的有曹奎明、严素贞、李德、张坤、岳喜文、修素芬等，这我知道的啊。我呀，把这个高考的作文弄下来了。那高考的忆古文，咱们那个高考啊有作文是在那个什么年代，江烨得奖了，我记得。其实咱们都是100来分上学的，谁也别吹，你们要考200分，早上大学了。100来分，都是100来分，没有超过200。